今天有这么热吗？不是，我摸你你也不烫呀，你是不是耐受力吹空调吹多了，这个耐热能力不太行啊？怎么回事？你以前不这样的，你怎么回事啊？说实话，这相机这个热度真的没有我的苹果手机烫。我的苹果手机在夏天的时候，特别是在那种户外的时候，我了个乖乖，不知道有多烫。它不是这个售后保修问题，这个相机就是这款相机它一直就有这个问题，就是容易过热，这是业界都知道的。但是无奈这个相机确实很好看。我以前在斗鱼播的时候直播用的就是佳能相机，但我觉得现在这个索尼的更好看一点，就是更清透一点。以前也用过佳能，之前用的就是佳能。哎呀，相机老师给点力吧！我跟你商量一下，我明天就给你买新的散热器，你今天给我点面子，不要再黑屏了好不好？我给你开22度空调了，你不冷我都冷了。哥，我都开22度空调了，哎，大家22度啊，这怎么镜像看着是55，我已经给你开22度了，我都快冷死了，这不能再低了，再低了我真的要感冒了，求你了，我明天就给你买新的散热器，你今天给我点面子好不好？我不想明天感冒，明天我还要拍抖音呢。不是55度，是镜像了，是22度。哎呦喂，这跳进黄河洗不清了。你怎么不？如果开55度，我是怎么存活在这个直播间的呀？我还是人吗？完全不是人啊！哎，我真的有点冷了，不行了，我要去加个外套。各位，我给他开22度空调，我冷了，我要去加个外套。没有办法，谁让他是大哥呢？主要是他罢工，你们就看不着我了。主要还是，对吧？亏待谁不能亏待举例人。好了，你不许再给我关机了，知道吗？我为了你，我已经裹得这么严实了，你要再关机，我一拳打爆你。谢谢懒虫队的 SC， 主包体还有点严重啊，55度还觉得冷，要注意身体啊。你给我来一个人类在55度的空调里面能活的，来一个。不是，关键是有哪个空调能调55度啊？你调一个给我看看，气死我了！传下去，真力家里空调开55度，简直不湿人。谢谢宇泽会长，热乎了，保险起见，空调温度可以降到20度以下。你把我冷死算了，冷死我算了。你们这是魔鬼啊！就是把主播当日本人整，既然整不死，就往死里整。把主播整感冒了，下周谁给你们直播呀？也不是不行，这样吧，今天我就开个20度以下，下周我就不来播了，下周我就去医院躺着了，我去医院放个周假，如何呢？